女人刚整容就想嫁个富豪生孩子，她凭借着自己的绝美容颜，还真的钓到一个百亿富豪。过上了幸福美满的生活，殊不知曾经的仇家找上门，对方知晓她曾整容的所有秘密，竟借此每个月勒索她100万。为了彻底解决这个后患，安雅竟将丧彪直接捅死了，还埋在了家里的后花园。殊不知警方在调查丧彪失踪案时，却发现一条线索。 警长大山将他列为了嫌疑人，还亲自登门拜访了安雅的心中顿时慌得一批，借口到时间接儿子放学了要出去一趟。大山却不缺时间，表示可以留在豪宅等安雅回来。无奈之下，安雅只好安排佣人接待大山，而他却开车出去接儿子。可他一路上都心神不宁，脑海里一直回想着自己捅死丧彪后座的处理细节，可他却怎么都想不明白，自己到底哪里留下了把柄，竟然让警察怀疑到自己头上。安雅想了一路都找不到答案，与此同时，留在豪宅的大山却突然看见了一个工艺品，而这正是他在丧彪遗留的车上找到的 唯一线索。大山从事刑侦实警，直觉告诉他，丧彪的失踪或死亡绝对和安雅脱不了关系。他借机套女佣人的话，可表面单纯的女佣人却精明得很。面对大山的询问，他都是挑轻避重，涉及到女主人的所有事，他竟一点都不愿意透露。眼看问不出啥来，大山也只好作罢。而就在此时，安雅却带着儿子回到了家。他想了一路都找不到想要的答案，只好假装镇定，先一步走一步。而两人的较量正式开始。但安雅万万没想到， 他坐下沙发的动作却引起了大山的注意，他开口询问安雅腿部是不是受过伤。安雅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上，脑子快速运转，该如何回答？一旁的女佣也警惕了起来。当初安雅被丧彪捅伤大腿，正是女佣帮忙处理的伤口。大山看出了两人的不同，继续追问了下去。可安雅却谎称自己在工具房找东西时不小心被螺丝刀插伤了。大山半信半疑，他始终觉得对方有所隐瞒。 可精明的安雅不想陷入被动，她主动转移话题，借口要给大山充一杯饮料。可安雅却转头给富豪丈夫打去电话，让他赶紧回家吃饭，想让他去应付大山。而大山就像赶不走的苍蝇，刚在客厅问完话，接着又跑到花园坐了下来。两人有一句没一句的聊着。 细心的大山却突然看见角落那片花地刚被翻新过。他问安雅是不是很喜欢种花，殊不知那个位置恰巧就是埋尸的地方。安雅的心彻底慌乱了起来，可她却强装镇定，表示他们刚搬家过来，她会将整个花园重新修整一遍，种上她喜欢的花花草草。她是一个花艺爱好者，大山虽心有疑惑，但安雅的话里也挑不出毛病来。 眼看自己的话成功瞒过了大山，安雅又转移了话题，询问起大山调查的失踪案到底是怎么回事。可大山却表示，这或者不是一起失踪案，而是一起有预谋的谋杀。可得知警方并没有任何实际性的线索，安雅也松了一口气，事态并没有他想象的严重，只要应付处理妥当，自己就可以摆脱嫌疑了。 直到夜幕降临，大山始终没有离开，而安雅的富豪丈夫也回到了家。他不明白为何警方调查失踪人口会查到他们头上，可大山却表示失踪的丧彪有没有可能在他们家当过佣人或者其他工作。可富豪对丧彪却没有任何印象，两人聊了几句后，大山就被富豪打发走了。安雅亲自将他送到门口，可大山临走前却一直盯着安雅的背影。他总觉得这个女人并不简单，而这注定是个不眠之夜。安雅哄完孩子睡觉后，却来到厨房独自喝闷酒。 复盘，今天应付大山的所有细节。他奋斗了几年，从一个丑女成为如今的富婆。他不想失去现在拥有的一切。与此同时，大山也在回想安雅今天的表现，想从对方话语中挖取线索，可他并没有找到突破点。殊不知，第二天，大山参加母亲举办的晚宴时，却认识了一个女人。对方竟是安雅的好闺蜜。大山从她的口中发现了一个自己一直忽略的问题。